大家好，今天的句子是决定你人生高度的不是你的才能，而是你的态度。决定你人生高度的，这又是一个的短语，在这里呢是做主语。决定你人生高度的东西不是你的才华，不是，这是一个动词，你的才华，这是一个宾语，而是，这也是一个动词，你的态度，态度呢，这是一个宾语，不是，第一个动词，你的才能，而是，你的态度。所以，这一整个句子呢，它的结构就是，这是一个主语，后面有两个小的句子，决定你人生高度的，不是你的才能，这是第一个小的句子，而是你的态度，这是第二个小句子。那么这里有一个小小的结构呢，就是不是什么，而是什么。这是今天的句子，再见。